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小彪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这个黄金扁柏的素柳桌。这张素柳桌呢非常美丽哦。在当初我们在林务局标售的木头回来制作的时候呢，我们把木头切下来的那一刻，被它的纹理震撼到了。所以老板那个时候就决定要将这一片板片拿去做喷漆完之后，让它的柳花的纹理更加的显示出来。我们下面呢搭配的这个铁架，像是我们沙发旁边的边机也可以使用，或者是当小茶几也可以使用。它最漂亮的就是上面的赏花。这一个扁柏的黄金素柳桌呢，目前在东山店。如果对这样子商品有兴趣的朋友呢，一定要来东山店看看哦。而且我们的所有的商品都是有林务局 QR Code 认证的商品，都是从林务局标售的木头制作而成而来的，所以不需要担心购买到来路不明的原木商品哦。那我们下次影片再跟大家见面，大家拜拜。